号外号外，躲猫猫3终于有更新了！小伙伴们，恐怖躲猫猫3终于又迎来更新了，想必大家都应该看到了云镜官方的更新预告片了。看来官方这次又有大动作了，此次更新内容居然足足有6个部分，而第一部分就给我们安排了2个新的男性躲藏者，分别是少年墨菲斯和机车狂徒伊万。尤其是这个墨菲斯，原本以为官方会延续躲猫猫2里的糟老头子形象，可结果却大大出乎了我的意料，一个糟老头子居然摇身一变变成了翩翩少年，这就对了嘛！这样的少年形象才能符合我们猫迷们的审美啊！小伙伴们，对于2种不同风格的墨菲斯，你更喜欢哪一个呢？还有就是这个机车狂徒伊万，可以说是在恐怖躲猫猫系列唯一一个带有坐骑的躲藏者。然而就是这样一个帅气的外表，再加上炫酷的机车，我敢说伊万绝对会成为躲猫猫世界最帅气的躲藏者。小伙伴们，这还是躲猫猫3此次更新的其中一部分，听说还有追捕者的新时装，我的天的，我真的是迫不及待了，不知道还会更新哪些内容呢？如果你知道的话，记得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哦。